今天我老刘可是应战来了，这里是湖北的荆门啊，我的一个老朋友，也是我的一个粉丝，在我们刚刚结束的第3届志强娱乐嘉年华的 PK 赛里面勇夺亚军，冠军是我，但是他不服啊，他说是在我的大本岳阳输掉的啊。今天他喊我到荆门来了，说跟我来一个 PK。我的地盘我做主，这里是我们湖北沙洋啊。山的一个榆林山水库，74年到现在没有干过。我是应战来的啊，是的，是的，你也知道我不怕你。今天规则由你定，你说了算，该怎么搞怎么搞。规则我们这样搞啊，我们今天杀鱼都有效啊，2个小时一场。我们为了公平，我们互换位，2个小时换一个位。好啊。重量赛要记住啊。啊，如果说我钓的大青鱼，那就是我的火气了。我钓很多小白条，有没有效？有效。行，你说了算。好，说了算啊。OK， 我们开干，尽可能的公平，2.4公2啊。管够。但是，哎，今天你帮我开一下，我来开。对。开2包吧。啊。这个料简单的很，这个是的。太简单了。水多加面，面多加水，不粘手不伤手。现在我们一直在洗手，这个简单的很。是的，是的。打个水，随便。看样子这个饵料你用的是得心应手啊！哎呀，今天我这个胜算不高了，啊，连我的饵料你都掌握的这么好了。随便加这个东西，随便一加，不够就一个加。这个饵料确实好开啊，开胃我们随便一趴就可以开口了啊，简单的很，太简单了。随便一个就蓬松的，简单。来，分一半给我。好，谢谢。可以了吗？够了。杆子今天我用的是7米2的 K5 妹啊，这个有柔有刚，这个杆子啊用的放心。漂类是5克，今天风大。子线今天用我们青云的这个无节子线啊，这个钩具它既可以调整，然后呢它是这种无节，强度特别大啊，钓到大鱼也不怕。钩具我就略微的调大一点点吧。我动作比较快嘞，老马，我漂已经调好了。啊，现在是12:36，还给你4分钟，我们12:40开始，好不好？这是我大年用最喜欢的杆子。啊，我们的轻量大物啊。我最喜欢的啊。今天我们是自钓自抄还是怎么办？啊，不行，那必须帮抄。帮抄啊？可以帮抄。好，菜瓜，那你等下有活了啊，帮我抄鱼。3、2、1，开始。12:40，不差1分了。哎，那老马他钓的深哎，我抽的浅，我是大半截，他那里1节半。先钓着试试看，我不知道这个水库啊，水面这么大，3800亩，鱼是什么习性，他们喜欢待在哪个水层啊？我就是按照常规的，现在是最热的时候，我就先钓浅一点。哎呀！这么厉害啊！哦吼，先钓一个扁鱼啊！哦呦，这老马真厉害！哦吼，不要那么猛嘛！第一条鱼就跑了，哎呀，好开心呐！哦吼，哎，不好意思，我也中了。啊，钓，这怎么钓？这怎么钓？嘿，老马有机会抓不住，那我可不客气了。这么漂亮的扁鱼一尾，都是来扁鱼啊。说小一点点，今天好大的风啊，怕是5、6级。再中，看看这是啥？嘿，又是扁鱼啊！老马，这个水库的扁鱼怎么这么多啊？这扁鱼这皮毛漂亮的啊，都是这么小的扁鱼。那菜馆你的这个活情的省了，不要抄了。其实也不小啊，只是说我今天是奔着那个10几斤的大家伙来的呢。哎，老马也中了，哦，也是个扁鱼哦。
我们真会挑天气啊！今天好大的风啊，但是一点都不热啊！啊，就是感觉有点激动。这么大的扁鱼，一个接一个。小点声音。小点声音啊！老马有点小紧张了哦。哎，你看你不是也上了？不要让它跑喽。毛的有没有效？老马，什么？那个规则是你制定的，毛的有没有效？有效。好，有效。啊，只要上来了都有效。倒挂金钩。我的个天哪！这鱼情，就是这个抄网呢，今天没备好。那个老马都说是大家伙搞个这么深的大抄网啊，这个手要伸进了好远才能抓到这个鱼，影响我操作了啊！哦，也完了，搞个这么大的。一条反超我了，这么大！我的个天哪！这样搞下去，这个扁鱼还不上，我今天要累死在这个水库，下去就有。关键今天的风特别大，这个老马真会选日子啊！在家里划了个风还没吹够啊，今天也是5、6级风呢。现在改了战术啊，因为现在连用不来，我是搓2个小饵来打这个扁鱼。我的天哪！这今天这个样子啊，网就要打出来，真的是见鬼啊！你净钓点稀奇古怪的鱼。嘿嘿，这个风大得。那个鱼出水是正前方，然后一吹，吹到那个地方。今天这个，没想到这个云里山这个扁鱼怎么这么多？这节奏真要累死人呐！此起彼伏嘞，我这里上，老马那里也上嘞。这扁鱼啊，今天我们2个人中午盒饭吃少了，应该吃2份的。我能不能钓一条别的鱼啊？全部都是这个扁鱼啊！没人帮抄啊？没人帮抄啊？菜瓜他不跟我抄啊！我的天哪！啊！你看，我裁判长说的，我自钓自嘲犯规。不带这样的吧？哪有这样的？哦吼，哦吼，哦吼！又跑了，跑了好几个，体力透支，鱼都抓不住了。王六是又翻了，又翻又跑了。
微小一点，我就有机会了。风大没办法。啊，2.40啊，压哨鱼，再来一个。那个啊，有效。哎呀，终于结束了，连头拉到尾，除了刚开始的，针对这个鲢鳙去做钓啊，就是饵料除了大了一点，后面发现是扁鱼啊，就是小散炮啊，打快。哎，看渔获。看我们老马的渔获，对哦，你是真厉害哦，经验丰富哦，青鱼、鲢鳙、翘嘴、扁鱼都钓到了，多少？15公斤，好，好，把它先放了。来看我的，我的全是扁鱼啊，拐的这么多，这不得了，要把这货拿过来。我可不管啊，老马。有鱼钓，我再累，我咬牙坚持，我先钓个开心再说。来，今天站着找出来。34.7。这个经过我们重度的这个协商啊，你说了算。今天是我说了算啊。我们平时不出扁鱼的，从现在开始扁鱼无效，啥鱼都求扁鱼无效。真合我意，我跟你讲，我手都掉累了。好，第2节我改钓法，我宁愿少钓几个。2.50，准时开始我们第2节。这一节我的长项扁鱼无效了啊，改变打法。首先呢，这个钩具放大；第二呢是戳一颗大饵啊，放弃扁鱼钓深。这一场我不会钓个光头吧？